法界确实有无量无边诸佛如来，有无量无边诸佛刹土，总不离一心。啊，说到一心，我们自己就有份。我也是这一心所行。啊，也是为识所变。啊，我们现在就是加一个心性，再加了一个识变，麻烦就是自己，这就迷了，就不自己做不了主了。如果只有心性没有识变，自己就能做主。啊，是什么？妄心，真心能现，妄心能变。啊，设法界一真庄严妄心所变，只要你会用心，你就能得大自在，你就有能力超越虚幻的设法界，你假的，回归一真，回归自信，啊，你就有这个能力。阿弥陀佛建立极乐世界，没有别的事情，帮助我们回归自性。回归自性就是圆满成佛，啊，证得究竟的佛果，就这意思。啊，天亲菩萨非常难得，啊。他听世间自在王佛讲经教学，啊，那么又能够认真实地去到诸佛刹土考察，啊，总结成48愿，啊，就是48个愿望，这个愿望。极乐世界完全兑现，天亲菩萨他所造的往生论，实在是他依照无量寿经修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把他自己亲自见闻感受写成这一部往生论，啊，那就是他修学净土往生西方的一份报告给我们分享，啊，分为这个论分为3大类，